本来就是我犯了错，本来就是我该承担，我就使劲咬着牙，就是用劲儿，就是往前走。我带着黄圣杰抽烟，确实是我做的不好。作为大哥，我今天干了一天的活，承担了责任，我扛下来了。希望你俩能继续支持我，认我这大哥。嗯，认吗？嗯，认吗？你这个认吗？两天问了三遍。来，大哥吃饭。来，大哥给你喂。来，大哥你吃。大哥慢慢吃，知道你爱吃。不是青菜，是吧？多吃点儿。